发工资250。那只会成功嘛？那个9班就是9天，第1班42天。妈，我大鱼了，不用干活不了。这一个鱼身上继续上菜。风雨雷电，砰砰砰砰！你少搞事说呀！你听工作上呢，他是要下去噻，不下去的噻。真的不打算下了吗？马上出发，把你收回去。我现在身上有一捆鸡粮，你猜是啥东西？啥子料？我能为你。哦，我说啊，把这儿看到鱼翅啊，这儿橡皮山上的挣钱了，有挣钱的力量。妈，你跑那很快哦！拿着青春陪你度，最后你却让我输。每天干活累得苦，一发工资250。我赌今天要落大鲍鱼。你赌对了，不要到时候凌晨几个落汤鸡了。哦，你看结账小哎。这还不落肉，真是。哎，你家3口还安逸的。妈，你听，手工的声音。你都不认的，没毛你敢把你全宰。要喂，总共几个小鸡儿子小的多鱼不？啊，这个哈不楞登耶，就只晓得定鱼的。快点子，帮我剪嘛，这样煮，是不是？我这个鱼完了。哦，煮了，收工。来，他那出门不辣了，我把它背起。哦，太惨了！你看这个娃儿，下雨不晓得往里头躲啊，有时儿子裂跟个落汤鸡一样哎！你看鸡，眼皮股还闪个啥子东西了？你看，这个才是正宗落汤鸡，你看，哈兮兮。这个天，我一回就给我上演雨后天晴这一出，是不是？哼，我妈我们2个1人1行动，打了一个屁打西藏，我真服了。这几天忙着打海淘，菜也没有去买，随便吃点了，做一个干锅土豆，切根火腿肠，再来点冻货。试一下我妈炸的这个海淘油，把洋芋炸熟，把洋芋炸得金黄酥脆，下冻锅，好香啊！留一点点油的锅头，然后开始下调料：辣椒面、香面、孜然、盐、鸡精、芝麻、白糖、再2根。哇塞！干锅土豆，其实也可以把它叫成锅巴土豆。吃饭了吗？锅巴土豆，来请你们吃一个，香橙油。茶好吃吧？我感觉有丢丢汗烟嘛，好像到下中了，是吧？我们学校之前外头有一家锅巴土豆，超级好吃，做成这种，你看加了凉面。
切大块了，再收点儿好粉哦，好炒。原味不咸，它这个上面有点咸。